天晚上我们住的这间是俘虏，它是 hostel， 那我们住的是这间。那进来的时候呢，在门口他就可以拿一张这个东西。然后它这里有一个洗手台，很可爱的、啊。对，这间是我们两个人一起挑的。对，会挑这间原因是因为这间很便宜，2000多块。它就是没有私人的卫浴在自己的房间里面，这样。对，那除了没有私人卫浴之外，其他看起来是蛮温馨的。哇，这里可以穿少少的，对，也可以穿短袖短裤。而且它又在大马路上，我觉得很不错。这里是洗澡的，看起来是哦。哦，好热。每个地方都好热。哦，嗯，好温暖。其实我觉得在北欧这样子，我们找住宿的下来呢，其实很明显就是房间里面没有厕所的会便宜非常多。对。对，像我们今天这种是2000多，昨天那种是4000多。而且他们房间没有厕所的也都很干净。对，其实我觉得也是很不错。对，现在是台湾的倒数了。然后我们现在是几点？我们现在是要5点，快要5点。然后伦敦是要4点，伦敦是要4点。然后新加坡跟台湾是现在正在要倒数了。新加坡代表跟台湾代表。Yeah, Happy New Year for Taiwan and Singapore. 哇，好漂亮哦！好漂亮，烟火。嗯，好漂亮。哇，我们现在要去吃我们的 New Year's Eve 晚餐。我们 Hostel 这边呢，它有一个跨年的晚餐，然后我们就刚刚跟他们订了。对，一个人是150块。对。挪威客郎。然后不知道是长什么样。对。然后他们还有一些活动。大家都自备啤酒。就我没有。就是今天在超商店员推荐的，老公很爱的那边的啤酒。我获得了一个晚餐。晚餐你有付钱吗？对对对。来帮我们吃。我爸以为是自助式的，就是他是帮我们盛。还有好大一碗汤啊！看看我们这盘面有什么？这是马铃薯沙拉吧，然后跟生菜、面包、面包跟汤。我们现在就加入他们的跨年晚餐，然后我们都不知道是吃什么东西。对，他说有两个素食的，可是我看我们这怎么也是素食的 feel 啊。这个好吃啊，大蒜味道很香。好吃，好吃。你好，耶、yeah, ，你好。Are you good talk? I'm good talk. Good talk. 晚餐之后，他们有给我们一个甜点，有饼干、巧克力，然后还有这个更特别。他跟我们说，这个叫做 cloudberry， 中文是云莓。对，天上的云是甜甜的莓。然后只有在这附近才有，就在北欧这边才有的水果。现在发现我们今天晚餐吃素了。对，因为他们旁边有写，而且这里很多人吃素。想要去看这个东西。To feel great because I feel a little bit. 太多糖了吧？整蘸一次。对呢，然后蘸好再买。甜甜圈嘛，甜甜圈啊，我知道了，双胞胎，对吧？双胞胎的一胞胎，对。我们今天的晚餐就是呈现一个中文、英文、法文。对，法文，对，德文，各种交换语言，对，好难，还有挪威文。So the game we're playing now is called Music Bingo. I have a list of 50 songs here. Wait, can I play? Ah, yeah, yeah, of course. 就是他
等一下会放歌，然后他等一下放哪一首歌的时候，你就猜，假如他放了19的话，你就在就可以扩19，就是在这个19。然后连上五条线。等一下，这些歌你都听过吗？大部分吧。我可能是没听过。你看这个 Michael Jackson。对我们现在正在玩一个游戏，这个游戏呢就是第一个人写了一个句子之后给下一个人画，画了之后他要把第一个人的题目折起来，然后让再传给下一个人写猜文字，这样对猜一句话，对，然后再折起来，然后再画，这样对轮了一圈，然后我们一开始的题目呢是 See Aurora in Lofoten Island， 然后就我们最后呢变成An American is green in the Lofoten Island， 差不多了，没有差很太远，我觉得。Oh my god， 很厉害。看看别人，刚刚那个前两个题目就是这个，然后我写的是这个主题。这是什么？他说有一个 flamingo 在吹笛子，这样。吹笛子。就被 Mandy 写成有一只鹅在抽水烟，因为下个人画得很好，我觉得画得超好的，画得超好的，人家火龙明馆一长脖子都画出来了。现在11:50，我们准备要去这个 hostel 旁边的湖边放仙女棒，然后这是 hostel 的主人。今天的活动，所以他给我们这仙女棒，等一下大家都一起去哦。好冷哦！哈哈哈哈哈！下雪，下雪，下雪好大。最后五分钟，走喽！超大雪，你可以看，超大片的。他们想要去旁边的湖。不是，我觉得我们走到一半就是跨年了，疯狂哦！等一下还有人要跳进湖里面，对啊，期待啊！期待什么？绝对不会是你跟我，期待看到别人。你是谁会跳进湖？哦，Maddie， 你小心一点，你这个一不小心就掉下去了。是湖吗？对啊。真的，哎呦，感觉就好冷哦。Happy New Year！ 因为太湿了，起来。你小心，你不要再后退了。Happy New Year！ 我帮你拍照，看这里，看这里。干杯！干杯！Happy New Year！ Yeah, how do you say Happy New Year？ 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 ！How about in France？ Bon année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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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Yeah！ 看起来那边有一点淡淡的极光。全部都是雪，因为昨天就下了大雪，超会用来我的车车，还有别人的车子也都是雪。
清雪，然后北欧人的日常。现在在罗佛腾 Island 的 Hennes Bear 这个地方，这里有一些商店啊，像是咖啡店啊之类的。它这边的房子外面很多都有停渔船，它这边是有很多小岛组合而成的，然后它就可以看得到很多小岛啊，然后旁边有很大的山啊，这样子的美景。这边有个小码头，超级漂亮的，超级美，而且今天的水面很平静，哇，好漂亮。这边呢就是一个渔村，有船停靠在他们自己家里的旁边，然后这边是个码头，然后那边看过去就是雪山。这里真的好美哈、哦，超美的，而且今天有粉红色的天空。另外，昨天我们住的 B&B 的老板呢，他说，虽然冬天比较没有活动，然后夏天比较热闹，比较多事情可以做，但他比较喜欢冬天这种比较宁静的这种感觉，静静的，没有什么游客。可能是也是因为他工作关系，他夏天很忙。